YouTube 免费音乐音效下载操作说明。首先，请登录 YouTube 的网站，不论你是在 Google 里面搜寻 YouTube 到 YouTube 的网站，或者在右上角应用程式里面登录 YouTube， 右上角点按，接着输入你的 Google 账号，按继续，在输入你的密码以后按继续。登录以后，在右上角的图案点按以后，会看到您的名字。接下来请按 YouTube 工作室测试版。如果你第一次登录，可能有其他画面。在进来以后，其他功能往右移，看到音效库，点按以后，这时候你就可以来下载，包括注明出处还是不需注明出处如果你不想注明，那你就点按不需注明出处。播放时间，比如说我们选3分半到4分钟的背景音乐。乐器看，比如说我喜欢钢琴。情境选择你喜欢的开心、类型、流行。完成以后，它会筛选出可免费使用的音乐，你在此可以点按以后试听。如果这首歌觉得还不错，那你就可以直接按右方下载，然后存档到电脑的适当的位置。至于音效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在此呢有很多的，比如说公计声，但是呢它的名称是英文，大家可以按右键，利用 Google 的翻译，把它换成中文。比如说我们往下滑，找一个梨花剪。好，如果你觉得这个声音可以的话，就可以一样按右方的下载，把这个声音档下载下来做利用。好，到此介绍结束。